校园。起来啦！快来！这是哪儿啊？我家呀、啊，就你说的荒山野岭。我怎么到你家来了？你说呢？昨晚上喝得跟滩烂泥似的，你不知道啊？我又不知道你家住哪儿，只能把你带我这儿来了。赶紧吃，吃了把药吃了。没事，吃什么药啊？嗯，您老人家昨天晚上咳嗽多大声，你不知道啊？跟个吃了盐的刺猬似的，吭吭吭的，满个果园都能听见。哟，你小时候还知道刺猬吃了盐会咳嗽啊？我还以为你没有童年呢。别废话，快吃饭，吃了吃药。那个，昨晚谢谢你。不客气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要喝那么多酒啊？